我现在呢是在南宁的建中路这边有一条，就是巷子里面全都是美食，然后现在特别晚了，然后这边还是灯火通明。哇塞，还刚好等上了。一会儿去拿那个酱。这里还挂有保持照片。看到。它这个是全天都有吗？还是就晚上才出摊？哎，帅哥，你们这个是晚上才出摊吗？晚上几点钟开始呀？7点卖到几点？凌晨3点半。哦，就是夜市。17年，就一桶酱，而且一桶粉。